在王明清里长的领唱国歌下，基隆元旦升旗典礼正式开始。这个地点是在市区的海洋广场，面对着大海，浓浓的海洋风情令人印象深刻。小爱爸爸市长谢国良协同副市长邱佩玲与市政团队，特别佩戴象征爱与希望的粉红色围巾参加升旗，包括副议长杨秀玉和多位议员都到场向市民朋友恭贺新年。小爱爸爸谢国良率领市府团队跟所有的民众一起许下新年新希望，政府民间一起努力，让基隆更好。太强了！新年快乐！他已经变自拍高手。升旗典礼现场，小爱爸爸非常受欢迎，来参与的民众纷纷跟市长拍照留念。小爱爸爸对于自拍已经非常熟悉，透过不同的角度拍出一张一张的美照，为这场升旗典礼留下美好的回忆。小爱爸爸谢国良在离开前，还向所有筹办活动的人员以及维持现场秩序的员警一一的道谢，感谢大家在寒风细雨中一大早就出门来准备这个活动，相当不简单。透过这个元旦升旗，让基隆在今年有一个好的开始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